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原来现在最懂年轻人的歌手竟然是伍佰。演唱会上的这句话触动了多少人内心？问题是，你们都是25岁，为什么会听我的歌呢？我写这些歌，你们还没出生呢，而且你们才25岁，你们生活有这么多苦吗？伍佰的歌声好似现在的年轻人，表明上是自我的放荡不羁，实际上却是看透世俗的浪子。本期博主一口气带你看完伍佰爆火全网的20大金曲，带你极致领略摇滚教父的巅峰战力。同时为了方便衣服们听歌，我还把视频里的所有歌曲都整理成了可以一键保存的歌单，就放左下角的汽水音乐了，小伙伴们可以按需自取。另外现在新用户还送会员，海量歌曲随便听，保你一听一个不吱声。第一首2005年发行的《突然的自我》，一开口就仿佛能让所有烦恼都烟消云散，简直唱出了人生的豁达与洒脱。那就不要留，时光一过不再有，你远眺的天空画更多的彩虹。第二首1996年发行的《Last Dance》，明明是讲离别的歌，却自带复古迪斯科 buff， 前奏一响就想跟着点脚晃。所以暂时将你眼睛闭了起来，黑暗之中漂浮我的期待。第三首1996年发行的《挪威的森林》，伍佰将摇滚的燥、流行的顺、民谣的柔全揉在一起，没有花里胡哨的编曲，却能让人一听就陷进去。或许我不该问，让你平静的心再起涟漪，其实爱你的心超出了界限。第四首2003年发行的《晚风》，伍佰以其独特的沙哑嗓音，把重逢时的物是人非唱得又无奈又释然，没有撕心裂肺，却让人鼻子一酸。就当我俩没有明天，就当我俩只剩眼前，就当我都不曾离开。第五首2011年发行的《梦醒时分》，没有原版的细腻，却多了份江湖气，听着听着就想跟着晃。伍佰总能把老歌唱出自己的魂。知道伤心总是难免的，你又何苦一往情深？因为爱情总是难舍难分。第六首2003年发行的《泪桥》，伍佰把没说出口的暗恋、没来得及的告别全唱进歌里，听完眼睛都湿湿的。知道你也一样不善于表白，想想应该相爱，编织的谎言懈怠。第七首1999年发行的《白鸽》，白鸽的意象藏着冲破黑暗的勇气，伍佰把孤独与坚韧唱得直击人心，听完浑身都充满劲儿。天空啊，没有方向，身上啊，没有了衣裳。第八首2003年发行的《再度重相逢》，旋律一出来就像裹了层棉花，伍佰的沙哑嗓音软乎乎的，明明是直白的情话，却比甜歌更戳人。简单爱你心所爱，世界也变得大了起来，所有花。第九首与徐佳莹演唱的《被动》，伍佰的烟嗓一开口就稳了，像老故事里的旁白。徐佳莹的清澈声线一搭，直接把暗恋的隐忍拉满。是你让我的心慢慢退缩，退到你看不见的角落。爱你越叫我越被动。第十首1994年发行的《浪人情歌》，前奏一响就像打开了90年代的卡带，伍佰的嗓音里全是藏不住的深情和不甘，明明是伤心歌，却听得人想跟着吼。我会擦去我不小心滴下的泪水，还会装作一切都无。第11首1999年发行的《美丽新世界》，伍佰把对理想世界的憧憬唱得又纯粹又有力量，听着就想跟着一起奔向那个美丽新世界。第12首1997年发行的《痛哭的人》，失恋的时候听这首歌，居然越听越爽。伍佰把崩溃和故作坚强全揉进歌里，悲伤都能唱得这么带劲。我怎么哭得如此狼狈？是否我对你还有些依恋？已到了尽头，无法再回头。第13首1998年发行的《世界第一等》，歌曲以闽南语唱出了人生的波折与坚持，以及对友情和自我价值的肯定，传递出一种积极向上、珍惜当下的生活态度。第
14首，1997年发行的《爱你1万年》，这首歌以极具感染力的旋律和直白热烈的歌词，成为华语乐坛表达永恒爱意的经典之作，展现了伍佰独特的音乐风格与深情内核。寒风吹起，细雨迷离，风雨解开我的记忆，我像小船。第15首，2006年发行的《你是我的花朵》，歌曲旋律轻快动感，节奏强烈，具有极高的感染力，听完让人忍不住随之舞动。你是我的花朵，我要拥有你，它在我心头。你是我的花朵。第16首，为王心凌创作的《我会好好的》，伍佰用细腻的笔触和独特的创作视角，让歌曲充满了情感张力与治愈力量，传递出即使面对感情挫折，也要坚强面对生活的积极态度。我要你默默走，不回头，我会清楚明白你要的是什么，无需勉强的安慰我。第17首，2002年发行的《枫叶》，歌以枫叶为象征，将对远方爱人的思念与对生命的感悟巧妙融合。伍佰独特的嗓音和深情的演绎，更是赋予了歌曲浓厚的情感张力。成了满山和满谷的对你思念，写满了满地和满天的爱的诗篇。第18首，与莫文蔚演唱的《坚强的理由》，歌词直白戳心，二人对唱充满张力，成为华语乐坛经典男女对唱佳作。爱上了你，将一切都抹去，我静静悄悄默默地。第19首，199年发行的《与你到永久》，伍佰用他独特的嗓音，将歌曲中对爱人的深情与承诺演绎得淋漓尽致，传递出一种无论风雨都要与对方携手到永久的坚定信念。迎着风，迎向远方的天空，路上也有艰难，也有那解脱。第20首，与杨乃文演唱的《说不出口》，伍佰的摇滚粗粝感与杨乃文的冷冽嗓音形成奇妙反差，把感情里想说却不敢说的纠结拉扯诠释的极具画面感。因为我宣布我